猴哥江湖菜现在火得不得了，我用我的一道招牌菜，今天去换他的招牌菜，我看他干不干。猴哥，耶，猴哥来了吗？猴哥，我已经跟我家人们说了哟，交换招牌菜，磕的苹果，狗都不干，马上都干。做那个菜吃新热不很关键哦，放入盐、胡椒粉、姜葱、高度白酒，腌制5分钟，再洗干净。好嘞。油热下入花椒、蒜米、酸菜、泡椒、泡椒一下下去炒出泡菜的乳酸味。泡椒泡椒。对，泡菜的水气烧干了，加入开水，加水也有讲究1滴半水哦。放在清香米里头，清香味就出来了。盐鸡精味精啊。哎，最鲜的。好，加一把葱姜在头，可以开始煮鱼了。把鱼倒下去，煮起。哎，对头。好的。起锅装盘了，哎呀，煮得好啊！葱香味噌鱼最主要的就是刺儿要多，它的香味要足啊。对头，就是它的特点。大葱、小葱、洋葱哈。来，洋葱我们切半个呀，要把那个葱香味呢充分的给它炼到那个油头去。大葱、洋葱哈，再来点老姜片啊。薄荷叶子来几根哈，来八角、桂皮、几颗山奈哈，来用开水泡一下，去除它的药味和苦味啊。如果那个鱼啷盖到啊？片成大片儿，厚厚的大片儿。来，猴哥，你那个刀工不是盖的哦。哎，你说起我都有紧张了。片成厚厚的大片儿哈，放起来，放起。来，从那个位置开始挖哈，薄薄的厚片。耶，你是在考我的刀工吗？你这个刀工没得问题的。来，整。那个葱香醉腾鱼，那个片片儿越大块越好，越大块越好啊。你一个鱼煮了片到30。兄弟们，你们说厨锅那个片片好不好？看一般，讲究讲究，吃。加2大勺盐，1碗热的葱姜水哈。好的。一下下去，扎它一下下去，哇！可惜啊！为啥子我们不加白酒来腌它？因为那个白酒啊要破坏鱼的鲜味，所以说啊，就用葱姜水和盐就够了。哎，长知识了，做到没有你们？用清水头干净都要的啊！好嘞。把那个血水和粘液全部抽出去。3斤鱼1大勺盐巴哈。差不多吗？哎，差不多嘛，喝上就行。把盐味给它拉进去。好，只要签儿不要黄哈。母鸡在嘛，母鸡蛋。你说啥？加蛋清呢是让那个鱼肉和鱼片更滑。哦。红烧粉要用那种拉丝红烧粉，不能太轻，也不能太浓。哎，粉鱼却不能加多。哎，表面的上色加就行。哎，这个你看那个要得不？可以。这种芡才能最大限度的锁住里面的水分和鲜味。好，码好就把鱼片分出来。哎，鱼片是一片，鱼头是一个哈，分开煮对不对？哎，分开煮那个。花椒花椒啊，把葱香味和蒜香味要充分的煸出来。好，然后接着来泡椒，把五花味炒出来。好，来点红豆瓣酱。好，来加点面粉肉哈。这是啥子面粉？香料嘛，香料粉。要香料粉配方的，直接找厨伯伯要哈。找我呀，我哪里有啊？我拿给你的嘛，说好的交换呢？那差不多。把料渣直接打出来。你那个好浪费哦，渣渣不要了呀。熬都熬进去了嘛，熬在汤里头去。哦，也是。要噻。你个还讲究干净系数出来，是不是？调味儿加盐、鸡精、味精、白糖哈，生炒哈。来，唐儿你最喜欢的藤枝菜。我喜欢吗？你喜欢哦？我们都喜欢。先下鱼头啊。哎。你哈哈鱼哈，再下鱼蛏子哈。哎。大葱结色哈。对。要煮好久啊？煮个2-3分钟就行了。
再下。好，一个火要开好大呀？小火哈，小火夯个20分秒，直接就起来。好，直接起锅。那个汤也不要浪费哈，做点小菜那些美得很。哎，那是煮面条。好的呀，猴哥。要啥子？你那个用油比我用油还熟悉啊！油饽饽还怕用油，你晓不晓得？我不是油饽饽哈，那是猴饽饽。当然。猴饽饽啊，你不要乱取了咯。好，等一下。猴哥，机器人开始下姜葱4到5成就行了。对哦。哎，香料。看练到哪个程度啊？微微发酵哈，哎，焦黄就行了。把渣捞出来了。打起来，打起来。好，呛个油。来，浇上热油。你那个用油跟用水一样的哟，那个油掌握到的噻。啊，掌握好的，稳当。对点沸腾2-3分钟，你看。你先吃吧，你浇油啊。你心心念念的好不好吃？是个好幸福哟！猴哥，那个菜让我对江湖菜有了更深的认识，不一样的认识，确实还是有东西哦。油比你用的还多吗？你晓得噻，我炒了个菜的哟，猴哥。你油饽饽还怕用油啊？我油饽饽呀，哎，是的嘛。你不知道哪个是油？哪个是油饽饽？